像很多电视剧一样，《亮剑》也有穿帮镜头，不过《亮剑》里面的人物演技很在线，让人忽视了这些。不过相信也只有他能够做到让观众买账了。其实演员们只要演技在线，偶尔出现的穿帮也是能够理解的，毕竟人无完人，不必苛求太多。不过一些《亮剑》的穿帮画面也是相当的有趣了。第一个极速李云龙取向后勤部长张望和接手榴弹，结果张望哥不肯，画面一转，结果拍到了墙上的空调，还好画面也只是一晃而过，不过还是让眼尖的小编看出来了，原来云龙兄还有空调陪伴啊，难怪那么大太阳都不会感到热。还有一幕是山本特工队集合的画面，结果摄像大哥忘记了及时收麦，在上方显现出来了，不知道现场有没有叫场的群演呢？既然是难得的好剧，也不必在意这些了，乡亲们在热情的吹喇叭庆祝抗战胜利。谁知道这个时候院子竟然开进了一部面包车，导演啊，下次能不能注点意？其实亮剑有不少的汽车进入画面的场景，小伙伴们也可以再找找看哦。好吧，这一集是最明显的，看来是周围有3个营包围了这里，现场太拥挤了，所以摄像大师只能是往前挤了，没地方站的，笑了哈哈。小伙伴们喜欢的话，欢迎下方吐槽哦。